一位年轻的女性上班族喝了很多蔓越莓汁，希望自己不要再有泌尿道感染，然后她就死了。她是怎么死的？欢迎来到番茄医学，教你食补的科学。你好，我是威度。我们都吃过蔓越莓，印象中蔓越莓是种健康的水果，但它的营养价值到底在哪里呢？对我们的健康有什么帮助呢？今天想跟你聊聊蔓越莓的其中一种健康价值。蔓越莓的原产地是北美洲，最早有记录使用蔓越莓的是北美的印第安原住民。他们会将蔓越莓跟肉类一起捣碎，然后压制成长条状晒干，制作成可以长期保存的超级能量棒。在印第安人眼里，蔓越莓不只是食物，还是很有用的解毒药物。他们会把蔓越莓跟玉米粉混合，制作成药膏，贴在伤口，用来治疗血液中毒。你一定有听说过多吃蔓越莓可以预防和改善泌尿道感染这句话。传说中最早使用蔓越莓来治疗泌尿道感染的也是印第安人。除了来自印第安人的传统，也有很多科学家投入蔓越莓的研究和临床试验，想找出蔓越莓治疗泌尿道感染的秘密。他们提出的假说是，蔓越莓所富含的 A 型花青素可以减少大肠杆菌粘在泌尿道上的数量。A 型花青素是一种特殊的聚合物，我们常见的食物中含有 A 型花青素的并不多。除了蔓越莓，目前就只有酪梨、李子、肉桂、咖喱和花生中有找到。在实验室中， A 型花青素被发现可以改变大肠杆菌的菌毛结构。你可以想象，细菌的菌毛就是长在细菌身上的魔鬼毡，大肠杆菌会需要这层魔鬼毡把自己粘在细胞表面，然后静静地等待时机入侵人体。如果这层魔鬼毡被剃掉了钩子，大肠杆菌也就没什么可怕的了。A 型花青素会让大肠杆菌的菌毛变短，变得稀疏，让细菌的粘附力下降。尿液经过的时候，这些大肠杆菌就会被冲出体外，没有了细菌，泌尿道感染的机会也就大大降低了。以上的假说是非常丰满的理想，但现实中的人体试验却没有这么顺利。从1994年哈佛大学做的第一个临床试验开始，一直到现在，我们都还是没办法证明喝蔓越莓汁可以预防或改善泌尿道感染。实验下来，对有些人好像有帮助，但对其他人又没有明显的效果。不过，你怎么知道蔓越莓汁对自己没有效果呢？说不定自己的体质很适合蔓越莓汁呢。怀着这个希望，我们开头故事里的 OL 为自己制定了一连串的蔓越莓疗程。他已经受不了3天2头就得跑医院，听着重复的诊断，拿着同样的药回家，吃完好像有改善，过没多久又复发。不断的泌尿道感染已经让他沮丧到怀疑人生。他想要打破这个可怕的循环。他 Google 过去有关蔓越莓的临床试验，发现有个实验，每天只要喝300cc 的蔓越莓汁，就可以有不错的预防效果。而且有另一篇论文显示，蔓越莓中的有效成分越多，效果越好。因此他决定每天喝600cc 的蔓越莓汁，2倍的剂量，2倍的效果。虽然每天多带1罐600cc 的蔓越莓汁很重，蔓越莓汁也不便宜，每天喝很贵，而且超市卖的果汁都很甜，让他经常觉得反胃。但他还是坚持了下来。为了不用再一直吃药，为了不用经常尿急、小便痛，为了过正常的健康生活，他用超出常人的毅力撑下去。不久之后，他就因为蔓越莓汁太甜，胖死了。上次题目解答，抗发炎是大家很注重的议题，也因此出现很多假新闻。下面哪一种健康食品是真的拥有抗发炎的功能？答案是3，辅酶 Q10。辅酶 Q10 具有降低发炎物质的能力，背后的机制可能与辅酶 Q10 对抗自由基的能力有关。
如果你不清楚为什么身体要抗发炎，可以点选右上角的影片，那里有另一种你不知道的死法。今日食补科学，热量的控制是维持健康很重要的环节。下面哪一种水果相对于其他选项热量比较低呢？1. 草莓 2. 奇异果 3. 香蕉 4. 樱桃。下面的说明栏有答案的提示，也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微度，你平时是怎么预防泌尿道感染的呢？番茄医学将不定期上片，记得订阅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解答的机会哦。